现在我们这一个大的这个按键啊，是一个飞缩，相当于一个编码器。如果我们要进行任何参数的改变的话，可以根据临床上使用可以改变的参数，可以在这里面调。孕妇信息，还有打印评分，这些都是根据临床自己实际应用的去调节。旋转它，按确认就可以进去。比如说现在我要看一下孕妇的信息，改变一下，我选中它，然后按一次确认，它这里都可以根据实际情况来填写。这一个现在这个按键也可以是一个宫缩的复位键，也可以是整个屏幕的返回键。当我们按这一个的话，处于现在是返回到主界面。如果我们再按的话，宫缩这里它会归位到10。这一个是打印按键，我们按打印的时候，这里会有打印的标识。但是我们现在这一步打印之前要装打印纸，打印纸的那个扣子是在底下这个位置，用力一按下去就可以拉出来这个打印纸。然后打印纸的装法是这个样子，这一面有字体的朝上。